我的初心就是用生命影响生命。我将每日都当作由零开始，接受面对四方八面而来的挑战。我的初心就是在舞台上面尽情跳舞。Glory 对我来讲，就是能够成为大家尊重的人，尊重我的梦想、努力、佩服我的经历。对我来讲 ，Glory 就是可以坦诚表达自己真我的一刻，不断努力才可以做到随心所欲，做自己的 Glory。我最大的 Glory 就是以自己的特质去感染他人，成为其他人生命中的推动力。我吴宝奇都可以实现自己的梦想，你们都一定可以。